老实说，我一直都认为现在10块钱真的不是什么钱了，基本上买不到什么东西。但是呢，最近我发现我错了，因为我发现10块钱可以买花盆，而且呢，能买很多很多的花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伊拉克僵尸爸爸。您认为现在10块钱值不值钱？老实说，我觉得10块钱真的不值钱。我可能买半斤的猪肉现在都10多块钱，然后买一条鱼也要10多块钱，10块钱可能就买2个雪糕吧，好一点雪糕还买不到。但是最近呢，我在网上无意中买花盆的时候呢，我发现错了，因为等我买回来之后，我就发现这么多的花盆只要10块钱。当然呢，我老婆也笑在那笑，这么小的一个加仑盆要来干嘛呢？错了，这种一加仑的花盆刚好是可以拿来种花的，尤其是那些专门的花，一个花盆一朵花刚好，就像月季小一点花盆不是更好吗？加仑盆在最近这几年呢，是特别受那个喜欢养花的朋友喜欢的，因为加仑盆有个特点，就是这个花盆比较深，内径呢也比较宽，这家伙呢唯一的排水的地方就在底下。当然有些改良版的加仑盆呢，这里也有排水排气的，但是大部分我买到的花盆呢都是这样子，底下有孔，然后整个瓶这个花盆呢比较高。这么高的花盆要来干嘛呢？如果是拿它来养那个木本类的植物，就是月季啊，那个发财树啊，这类型的植物，像我家的无花果呢就刚好。但是如果您拿来种草呢，像长寿花那种植物呢就不行，因为特别容易烂根。这种内径比较大、比较高、比较深的花盆呢，你看我拿它来养那个栀子花就最适合了，因为栀子花在开花期的时候对水分的要求非常的高，但是如果用普通的花盆呢就满足不了它，用再高一点的花盆呢又容易出现烂根、闷根的情况，但是用加仑盆呢就刚好。这是我之前在花卉市场买的一个加仑盆，当时一次性买的3个，然后底下都是带那个托盘的。这个花盆在花卉市场买是10多块钱一个，当时买了3个就花了40多块钱了。那我是心疼的不得了，但是我老婆喜欢，没办法，当时就买回来了。后来呢，种了很多花都不适合，但是拿来种栀子花，我发现真的非常好。除了栀子花之外，假连翘呢也是长得非常的好了。还有呢，另外就是这个。这个松树也是非常的漂亮啊，这文松也是非常的漂亮，都是用了加仑盆种植，效果非常好，在夏天高温的时候也不怕啊，有非常好的保水那个效果，对于植物来说非常的棒。这10个一加仑的花盆带托盘的花了我12块钱啊，非常的便宜。但是我老婆不行，这么小的花盆拿来种花没什么意思。后来我又上网去买，这次一次性买最大的。一般情况呢，加仑盆就1加仑、3加仑、5加仑，还有2加仑，最大就5加仑比较多。我这次买的是5加仑，4个，太托盘的，花了我多少钱？花了我差不多20块钱，19.6块多。这个这么大一个花盆，我觉得这次他应该满意了吧？20块钱也不够买一斤猪肉啊！4个大的加仑盆，哇，非常的漂亮。这样的一套一个盘底盘一个花盆，总共不到1.3块钱，这么便宜，我真的很难想象。1.3块，老实说，丢在马路边估计也没人会捡了吧？啊！但是有些朋友说，为什么我在家用加仑盆养那些月季啊、养发财树都养不好呢？其实主要原因呢就是闷根啊，因为呢。加仑盆虽然它有比较好的保水能力，但是呢，由于的水分很难排出去，所以呢，花盆里面很容易导致水分过多。所以大家使用的时候一定要使用垫底的材料，不要直接往花盆里面添加营养土。最好一种方法，我自己平时呢是往花盆底下添加这个，这是建筑用的那个石料，然后呢直接把它放在花盆底。最好那个深度呢在那个水的托盘以上，就是在托盘以上
大概就托盘以上就可以了，这样子呢不用太多，但是也不能太少啊，保持那个土壤是在水的上面啊就可以了，这样子呢会啊能让这个花盆里面拥有比较不错的排水能力啊，这里有足够的水分，所以呢水分呢蒸发就会比较慢啊，然后呢植物的根系呢就会长得开。我用这种方法种植了很多花卉，都是获得比较好的效果，尤其是木本类的植物，那根系都长得展开的特别的漂亮。像我家的无花果同样也是如此，无花果我们都知道它是从先往边上走，然后呢再往下走，然后遇到下面的底盘呢再往中间钻，就是这样形成一个球。所以呢无花果呢想要种得好呢，最好找一些比较深一点的花盆，这样子更好。当然呢借大家种植的时候要注意，像无花果呢因为它在边上这里生长，这根系在边上，所以呢夏季高温的时候注意这里一定要防止高温，因为很容易烫伤那个根部，它都在边上。好了，今天无聊做个开箱的视频，网上买的那个加仑盆，10块钱能干什么？可以，如果你还不知道，那么您不妨去试试买加仑盆，10块钱就可以买10个，还自带托盘，这东西拿来越养越紧，非常的棒。今天我把那个使用方法也告诉大家了，希望能帮到大家。我是易拉克僵尸爸爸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